刚讲的部分哦，那个城市哦，所以哦，刚刚的部分的话呢，有些这个影片呢，刚刚都有提到啊，尤其是这个录制巨蜥的，那我发现好像观看次数也是最多的，哇，它几乎是其他影片的快要 double 了哈、哦。OK，所以显然大家对于这个地方应该是比较不熟悉的哈、哦。那所以如果有一些，因为有些如果讲过了，我就可能不太。就不会再重复讲了哦，所以假设说你还是不太熟，那可能回去自己再稍微看一下。那另外的话呢，上个礼拜录下来的程式说明讲义其实也都有写。其实我们目标是希望哦，第一个按钮做完了，今天要接着来看后面的，总共还有，等于一个按钮就是一只程式啦。OK，那一个程式就是一个需求，那这个需求的话就是我不要用人工的方式。我要自动化，那我该怎么做？所以刚刚实际上就是在讲第二个按钮，名称也叫什么？历年窃盗折线图。那如果你要画折线图之前，你一定要先有一个表，有没有？那个报表要先出来，你才有办法针对那个报表绘制折线图嘛，对不对哈？所以我们刚刚已经做了第一个，就是枢纽表，OK 哈。然后这个程式嘛，我又把它放在。底下这边，所以如果你要参考的话啦，你们可以参考，这个有没有插入栏这个我上个礼拜，然后这个都有哈，然后我在录制这里哦，这个是上个礼拜有录制的啦，所以这一段啊，当然如果假设你那边没有的话，你可以 Ctrl C，然后你可以怎么样，自己再找一个 module 有没有，或者是另外插一个 module，然后把它贴上，哦，这个 Ctrl V 也可以啦，有没有？这个地方就会跟我一模一样了。哎，这就我上礼拜录的啦。那我大概改哪些地方？刚刚有提到嘛，哈，就是这个，好，这个地方可能要注意一下哦。它这个资料来源呢，source data 的话呢，我这边资料表名称叫做资料惊叹号，所以你要特别注意哦。我已经有把那个哦，我的 Excel 的工作表，这个工作表有没有？它本来好像很长一串，叫什么台北市。住宅窃盗点位都一堆嘛，我把它改成资料两个，因为这样比较好辨识。所以如果你假设名称不一样哦，你可能要记得要改。如果没有改到的话，你一 run，奇怪，老师为什么卡在这一行？哦，因为那个地方没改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其他应该就没什么地方哈，需要改的啊。其实录的时候好像有一个什么版本的问题，有没有？它有一个version。可是我把它删掉了，因为那个 version 如果你把它加，你换个Excel 的版本，那可能就不能 run 了哦。再其他加一下那个就是注解吧哈、哦，像这个是拖拉到，这个应该是先拖拉到值，再拖拉到列，然后再做这个把102、103、104隐藏。啊，所以上面其实你也可以再加上注解啊、哦，比如说这个上面啊，至于注解啦，可能自己再花一下时间啊、哦，比如这第一个。这个应该是什么？插入枢纽分析表嘛，哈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是拖拉到值，对吧？所以你这边可以再加一个第二个，然后这边是拖拉到列，可能自己再加一下那个步骤吧，哦，让这个程式哈、哦、回头看会比较清楚，哦。那还有就是刚刚有提，之前有同学提到了说这个 with 哈、哦，比如说为什么上面没有，下面有？那主要是因为它有两个属性，所以哦，如果假设哦，我要把这个 with 哦。改成它没有加 with 的状态的话，其实就这样，这个 with 后面的东西放到前面，有没有？那它其实原来的状态是两个，然后就没有 with 了。然后这边缩排的话啊，把它往前拿，这个 to 排 shift 加 tab，哦，OK，所以啊，刚刚是写四行，对不对？那现在是写两行。那为什么要 with 呢？哦，因为你会发现前面这边哈、哦，它都长一样，而且很长。可是啦，到底两行好还是四行好？这个就看个人啦。你说老师说，可是我觉得这样写好像也 OK 啊，因为它只有两行，看起来哈、哦、程式不会那么冗长。那可不可以？可以啦，看自己。OK 哈、哦，反正你看得顺眼就好了。OK 哈、哦，所以至于要不要加 with？你来自己可以决定。那可是录制巨蜥的时候，只要是两个以上的属性，有没有？它都会一律帮你加 with。啊，你觉得老师，那我看不习惯，我想要改回来，可不可以？也可以啊。
所以像这个也可以啊，这个拉到前面来，一二三有没有啊？这个位置拿掉，那就变五行就变三行，哦，但是它缺点是什么？哦，这前面怎么这么长？这个，哦，所以这个的话，大概就是需要注意的点，因为上个礼拜有同学问到说，老师那个位置到底需不需要了？哦，我是觉得两可啦，这个有时候写程式哦，就是自己看得顺眼就好了。OK， 如果你自己看不顺眼，哪怕说别人都用 with， 那不见得对你来说是好的，所以这个自己看个人习惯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希望哦，把这个结果给产生，就像这样子啊。大家如果把它删掉的话了，按右键删除，有没有啊？再来跑一次，理论上应该 OK 啊。所以哦，按 F8， 好，记得哦，我是建议你可以按 F8， 然后 add， 但是哦，跟各位讲一下，其实理论上哦，我是希望这个工作名称哦，它每次都不一样。所以我希望说当我 add 它的时候，我顺便把它改一个名称，这个名称叫什么，干脆呢就改成这个，我们刚刚这个名称叫什么，这个叫历年窃盗折现图，就这个 OK。 那如果说你假如说希望希望新增工作表之后呢，也顺便把它的那个什么呢，它的工作表名称顺便改的话，我建议各位可以顺便记一个重新命名工作表的一个程式写法啊，不过这个可能要自己补啦，也不难记啦，就是当你 add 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哦，它实际上呢就是新增工作表到这个我们现在工作表的左边 OK。 不过还是有同学说，老师那如果我不希望放左边，我怕放右边，对，当然可以啦，不过你要自己去修改那个属性，暂时先不要讲，不要弄那么复杂。我希望加了这个工作表之后，把它名称改成叫什么？历年窃盗折现图。哎，那再怎么这个可能要加一个叫目前的，叫 active。那这个东西叫什么？叫做 active sheet。好，所以你就是加一个 active sheet，S H E E T。那不用加 S 哦，因为 active sheet 啊只会有一个。它不会多个 ，OK 哈，只会选一个了。后面加一个点 name 的话，就是它的什么呢？它的工作表名称等于什么呢？等于那个历年窃盗折现图。我看一下，所以呢，你就把那个历年窃盗折现图打上去 ，OK 哈。所以 active， 或者你可以这样了，我拖懒一下 ，active 点什么呢？点 name 等于。那个名称的话，我稍微拖懒一下，我拿这个好了，叫历年窃盗折现图 ，OK， 这几个字，哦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如果我想要把它重新命名，那可是程式已经跑过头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你把它再往上拉。我上个礼拜讲过，这个 VBA 哈，除错环境，我觉得有一点蛮不错的，它可以让程式倒车，有没有？那当然前提你一定是 F8 逐行。假如说跑过头了，你要让它回去哈，其实你可以透过这边前面有个黄色箭头，有没有？按一下让它往前。这一招我觉得还蛮值得学，因为有时候我在写程式的时候，我也是这样，我先跑一遍看看，如果跑过头，但是效果没出来怎么办？没关系，我再补一行程式。等到我补一行程式，我希望再 run， 我就让它回头。比如说这个地方我加了一行，叫 active sheet， 对吧？目前的工作表。的名称帮我改成历年窃盗折现，就这个动作哦，然后按 F8， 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一行的效果就马上出来了，有没有这个哦，这边有没有历年窃盗折现图啊？这个我是觉得还蛮重要的，因为其实我们在做很多这种类似的东西哦，一定会新工作表，那如果你没有办法把那个工作表名称及时换掉的话，那很麻烦，每个都叫工作表多少多少，那哪个是哪一个根本不知道。好，所以哦，也许请各位待会也许再 add 新增工作表，下面增加这个，好，然后底下都一样，底下的话这个就是帮我把资料啊 source data 就是从这个资料这边哈，帮我做一个枢纽分析 ，OK， 好，然后。我们一样先拖到值，再拖到列，然后再怎么样把它隐藏起来，102、103隐藏。好，隐藏完之后的话呢，这样就 OK。那枢纽表完成之后，待会的话呢，我们就要来做一个枢纽图。枢纽图的话就是
把它做成什么？做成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一边。哎，那可是问题，哎，如果我今天，因为我们待会哦，是希望在旁边多增加一个按钮，按下去之后，自动把这个产生出来，然后把图也画出来。可是我们现在只有做这个嘛，那旁边怎么办？一样嘛，哈，你可能就要彩排一下。你们还记得吧？我们之前有做过这个，我把它这个哦，还记得吧？游标放这边之后的话，哦，那点击上面的分析，这边有枢纽图嘛，对不对？哈，那其实我如果要画一个什么折线图的话，那是不是按一下它，然后找什么折线图，然后我是选这个有节点的，然后按确定。有没有？然后并且把这块图放大一下，然后这个上面的名称改一下。哎，那这样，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哦，可以把这个枢纽图有没有？哎，不是用滑鼠键盘哦，而是希望能够把它变成程式，然后再跟刚刚枢纽表结合在一起，那不就可以按下一个按钮，自动这些都画完了，哇，那就两个就结合在一起了。可是目前我们只有做一个。哎，那怎么样把两个做一起？所以待会哦，一样哦，你先彩排一下。那等一下我们就是把刚刚枢纽图的动作，哎，把它录下来。好，哦，然后可是录下来之后还是要注意一些细节了哈，哦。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。好，哦，OK。那一样，我先把画面哈，哦，再还给各位一下哈。哦